哇，中大货了啊！啊！你看，哎，往边往的，哇，不小啊，这个。这不，他就把你这线交易，你这线交易，你看，把盘子跑去。冒俩头，哎，别人。哦，不小啊，这个30斤啊！上网，你看，我刮了尾巴去。哎呦，哇！赶紧把这个